啥时候答应你妈生宝宝了？你不是说我就是你的宝宝吗？哼！我这不骗他吗？我不骗他，他能让我娶你吗？对，再说你什么时候答应你爸让我去卖海参了？卖海参咋的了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百日夫妻似海参吗？我算看明白了，你爸爸就是瞧不起我，你爸爸就觉着呀，咱俩没了他呀，就得喝西北风。你妈好，你妈又住房子又要孙子，你跟我说了吗？你爸好，你爸满脑子都是王建国。哎，老弟，你要这么说话的话，这个婚结的就没意思了啊。哎，大哥，我还真觉得没啥意思了。那不结呗，大哥也不差你一个。不结就不结，老弟库存也很多。